環球大戰線深入世界最前線，全球各地的觀眾朋友，大家好，我是葉思敏。我們先歡迎來賓前資深外交官介文吉大使。思敏好，各位朋友大家好。時事評論員王尚志尚志哥。思敏好，觀眾朋友大家好。資深媒體人彭華幹幹哥。主持人好，大家晚安。好，觀眾朋友，今天我們要來特別針對這一場中日的這個爭議持續的做關注。3個火線話題，今天會請來賓幫我們特別做解答。持續來看到的是，在我們看到了日本首相高市早苗一句"台灣有事，日本有事"的瘋狂挑釁之後，中國大陸這一回不忍了，從幾個面向來做着手反制。首先，我們今天關心到經濟面，他下了重手，陸客3天就直接取消掉了49萬張的機票。那麼根據了解8兆金恐怕未來如果沒有人來日本玩的話，那麼8兆金來自於大陸的就會完全的斷崖式蒸發了。日本經濟這回真的慘了嗎？第二招是外交冷宮的殺招，李強這時候拒見高官來自於日本所以他們急着奔到北京去賠罪。日本接下來能夠拿什麼來換回中國大陸停手制裁呢？最後來關心，不只是中國大陸針對日本做的制裁，這一回包括了韓國、俄羅斯3方也同時拉遠了和日本之間的距離，讓日本的外交突然間完全陷入在孤立當中嗎？高市他的右傾操作是否反把日本推進了外交孤立的深淵當中呢？今天都會一起來做關心。我們持續關心，在高市說了這一句有爭議的話之後，現在大陸也不忍了，直接祭出殺招反制，恐怕讓經濟本來就已經失落30年的日本再陷入萬丈深淵裡面去。這一回今天的特別報道30分鐘，我們會從中國大陸的殺招，包括了經濟、外交、軍事3把刀同時落下，刀刀往日本的要害砍，來做一個特別的報道。首先，我們來看到在經濟上面的血洗，剛剛特別提到了，從15號到17號這3天，在觀光上對於日本有什麼樣的影響呢？首先，49萬張的中國飛往日本的機票完全被取消掉了，佔他們的總量將近是超過30%的取消量，預定會是預定的27倍左右。其實中國大陸對於日本來說是非常重要的，他們的旅客，因為光是截至9月份，我們就可以看到旅客數達到922萬的人次，人均消費其實也不錯，23萬的日元，總額達到8.8兆。如果中國真的這一回都不願意去日本旅遊的話，這8.8兆的經濟的這個彌補的缺口該怎麼樣補上呢？持續關心，包括了在觀光類股的方面也受到了重挫，而且是集體的暴跌的。先來看到百貨龍頭3月合一試單暴跌幅度超過12%，資生堂股價一口氣暴跌11%，其他像是無印良品、東京迪士尼還有唐吉訶德的股價也全面都一起重挫。這時候專家做出預估了，如果大陸持續的抵制的話，將使日本的實質 GDP 下滑幅度高達0.36%，而不只是在經濟上面的這個處理，中國還針對了日本的相關的軟實力、文化。他們的電影的輸出做了限制，包括《鬼滅之刃》票房在高市發表爭議的言論之後，迅速的下滑。其他日本的電影像是《蠟筆小新》，還有其他的這個《鬼滅之刃》等等，現在都說會持續的直接被暫緩上映。節目一開始要來請教尚志哥怎麼看的？到底日本對於中國經濟的依賴有多深？少了陸客，日本經濟會崩跌到什麼程度？中國下一招還有哪一些具致命性殺招的經濟手段？我們首先參考數字中國跟日本之間的這個經貿狀況。那所謂日本呢，其實對於中國大陸的這個進出口的依賴程度大概25%左右，而中國對於日本的進出口大概只占5%而已。所以誰比誰更需要誰呢？其實很明顯的對於中國大陸來說，對於日本的市場，無論進出口來講，也不是說可有可無啦。但相較日本25%這個數字，還不是可以說是還是比較保守估計。而且在這個對於占日本的進出口25%當中，我們不得不說啦，在它的比例裡頭，作為所謂的原先的製造業、工業或相關的這些非軟實力、非這種所謂的觀光財啦，或包括農產品這些比重還是超過70%哦。那所以這個數字來講，雖然這個占比現在我們看到剛剛其實思敏介紹了這些那麼多樣的東西，但終究它的差別在哪裡？在感受。我想首先第一個感受其實就股價。
股市的部分，在這一波這個股市，按照道理，包括像 Uniqlo， 我想台灣很多的民眾都很熟悉的，這一次這個暴跌，基本上是除了過去經濟這個跌宕很大，因為 Uniqlo 作為全世界的市場發展非常穩定，包括今年它在美國也有很大新的這個攻破，所以這個部分的股價的變動，完全就是中國的部分的因素。而這個當中體現的就是在哪個呢？首先就2筆錢，中國大陸不讓它輕易賺了。一個就是剛剛講觀光，包括像留學，因為已經出了警戒，而且這個警戒當中，這個警示之後呢，不是只是一個警告而已哦，其實整個配套的退票、訂票的，還有包括特別是旅遊，甚至不賣日本的旅遊的產品，這個影響性真的是很深遠的，而且看起來是這個是蓄意為之，所以這個是什麼？就不讓你在日本裡面的日本人賺中國光客的錢。除此之外，剛剛講《鬼滅之刃》，大家不要小看哦，像我們都是《鬼滅之刃》這個卡通的支持者，《鬼滅之刃》只上一部在中國大陸的票房是超過7億人民幣的，所以單一部這個電影，特別是卡通動漫這幾年表現非常非常的好。動輒都是7億，甚至有超過10億人民幣的票房，所以單這個票房的影響，以及這些軟實力的文化，其實對於中日的一些情感或關係，其實是作為兩國人民當中或社會當中的比較溫和的調潤劑。一旦這個部分其實都產生強烈的影響的時候，就表示中國大陸的民間真的很恨日本。所以我們現在除了看，基本上在外交部北京方面，基本上幾乎每天都有批評，從事情發生之後，幾乎每天。除此之外，我們也要看的部分就是民間。當然，民間網絡上當中，很多網民都非常的憤慨。我看到最極端的是，他們已經做了電腦動畫，解放軍攻打日本，電腦動畫都做出來了，到這麼樣的極端。但我們要注意的部分是什麼？是中國大陸政府讓網絡上大家還是這麼熱，就表示說這個部分的憤慨是一個集體性的東西。那接下來要觀察什麼呢？我就要觀察像水產品。因為先前水產品的部分呢，作為過去福島事件當中中斷非常長的時間，後來在石破茂跟王毅共同的努力之下，好不容易雙方打通水產品，才剛剛完成進出口哦，可以到大陸。那如果像這麼樣的比重很高，對於日本的漁民，包括還有農民其他方面的，一旦如果水產品回過頭來又砍斷的話，我認為這就表示中國大陸還有繼續更多的重手會出，除了我們看到現在這些硬實力跟軟實力的這些數字之外。好，我們剛剛特別提到的是大陸現在也是跟着民意這個恨日本的情緒不斷的在蔓延，所以大陸官方祭出的3大招，剛剛說從經濟觀光下手，還有留學生做各種的限制之外，恐怕造成日本的經濟受到重大的影響。現在第2點，我們要來看到大陸的第2個殺招就是外交了。中國總理李強是直接宣布了，在 G20 裡面他拒見高市早苗。中國大陸持續在補一刀，取消大阪領事館原本要參加的日中的這一場友好活動。日本政府聽到這個消息，其實也是嚇一跳哦，所以立刻火速派出了他們的外務省高官急奔北京。根據了解，日本是準備要在這一場會談當中特別的，好像有點替高市說個話。本來他們可能會來強調的是說，高市的發言不代表日本要改變日中聯合公報的立場，而日本依舊是承認中華人民共和國是唯一的合法政府。這樣子在外交上面辭令上面的一個改變，就中國會買單嗎？那接下來日本可能還會端出什麼來賠罪的方案呢？大使有怎麼看？這個日本能端出什麼不重要，是中國大陸接不接受比較重要。哎，那這次這個日本派外務省的這個亞洲及大洋洲局的局長啊，金井正章赴北京，基本上就是要說明，这說明我們這個高市早苗涉台言論並沒有改變日本對這樣相關問題的既定立場啊，這個有一點點啊，把這事情看太簡單了。那他會去的原因，他自己也講了，他還有另外一個原因，就是說希望這個中日之間的風波啊，不要影響到雙方人員的正常交往。也就是說，中國大陸限制觀光啊，或者說去這個他們這個老百姓去日本留學啊，對日本是造成很大的這個經濟上的這個打擊，所以他才去的。所以並不是他真正認為他這句話講的有什麼不對。所以我覺得這一次金井正章可能他不曉得已經離開沒有，因為他可能還在北京吧。那這個周旋我想他可能只能把一些話傳回到東京，因為他的層級不夠高。
那這件事是首相這個惹的禍啊，那可能要相當高的成績啊，來做出一個怎麼樣一個回應。中國大陸現在要求很簡單，收回發言，就把你講的話收回去。那收回發言其實有很多方式啦，你可以再次的再做一個正式的一個宣布，就像1971年的中日的聯合公報一樣，就是說日本政府了解並尊重台灣為中華人民共和國的不可分割的領土一部分，那可能要再做重申，就等於就把你的前面話把它這樣子否定了嘛。那所以就是說，我認為未來的話，中國大陸可能會提出来，就要不然就是說你更高層的外相以上，外相以上的做一個正式的對這件事情的一個公開的一個發言，那麼要。不是說沒有改變，而是要再次重申，台灣在日本這個政策裡面的立場啊。因為這次，這個高市早苗他這個發言，這個是等於偷渡了2個概念。一個概念就是台灣在日本政府裡面，過去從1971年1972年開始，日本不承認台灣為一個國家。因為這個立場，為什麼我說他偷渡了？因為他在引用所謂的日本的安保法裡面說這個會造成所謂的日本的危機存亡事態。什麼叫危機存亡事態？它基本上就是說，它的前提是什麼？他說與日本有密切關係的國家遭到武力攻擊。那這個遭到威脅到日本的生存。那它前提是一個國家。對。那他用這一條的話，那就等於日本又承認台灣為國家，所以它是2個概念。另外一個就變成就是說，台灣它認為是一個國家。第二個呢，它會因為這個會影響到日本的生命自由、人民的生命自由，所以變成是日本的危機存亡事態。所以解放軍就是說，他的自衛隊就可以行使自衛集體自衛權。那所以它是2個概念。所以我覺得這件事情不要說對中國大陸，對任何國家來講，都是不會輕輕放過的。因為這個高市早苗這個挑釁事實上連日本人都覺得他非常的輕率跟危險，相當的危險。所以我認為對於未來的話，可能就變成就是說，要不然你這個外長外相以上的官員，這外相還有這個所謂內閣官房長官。要不然就是你的首相，你做一個正式的發言，那發言的內容的話，你也不必說我收回，可是你就要重申很多日本的立場。另外一個很有可能的就是說，雙方再簽訂一個聯合公報，對於這個台灣問題那麼日本再做一次承諾。所以如果我覺得這2個基本上，如果日本不能配合的話，那我認為剛剛講到的這個什麼只是人員的往來的這個停止然後幾個電影片不能演。這只是小菜，後面還有很多大菜，隨便點一個，稀土，對，稀土，那日本拿不到，日本的很多工廠就要停工了。是，好，第一方面我們看到在外交上面，中國大陸已經對這個日本在尤其外交上面發布了嚴正的一個警告。沒有想到，在中國大陸發出了警告之後，其他幾個國家竟然一起跟進，在這個時候也對日本要跟他們關係疏遠。他們是包括了南韓跟俄羅斯。我們先來看到南韓怎麼說。南韓在這個時候調整了韓日中的這個官號的一個排序，把它調整為韓中日了，也就是說把中國放在日本前面，準備是不是要趁機大賺一筆陸客財，讓這個南韓的觀光股在這幾天突然間大漲了。那另外一方面，本來南韓跟日本之間就有一些的爭議，就是空中加油這個事件，所以南韓當時就是直接暫停了跟日本的自衛隊聯合搜救的演訓。韓日關係也瞬間降到了一個冰點。再來看看俄羅斯因為受到這個俄烏戰爭受到來自於日本的制裁，所以呢，俄羅斯已經宣布了會無限期禁止30名的日本外交官和學者入境到俄羅斯，並且在和日本有爭議的這個北方四島進行軍演，完全忽視於來自於日本的抗議。整體來看，我們現在看到包括了中国大陸、包括了南韓跟俄羅斯3方同時跟日本拉近距離。高市早苗這種比較右翼的一個操作，是否害了自己，讓日本的外交反而陷入在孤立當中？幹哥怎麼看？其實現在就日本跟大陸之間的，因為這樣高市早苗的不當發言，
可是，在國際間也引起很多漣漪，大家就沒有注意到。像韓國一向啊，他們在外交實力上，因為我們用中文來講的話，哈，一定是講中日韓，對不對？那韓國他們的習慣是叫韓日中，也就提到三方關係的時候，他們是這樣擺的。可是現在變成什麼？變成比較拗口，叫韓中日了。你知道，就在中文比較拗口，可是，在韓國的話，他們就覺得這樣比較順口了，就中國要擺在日本的前面。因為這個在官方文件，或者是你在這個媒體上面，你看到的會覺得說，讓韓國人自己本身他們會發現說不對，那個好像狀況變了，你知道？把中國提到日本的前面，為什麼？不為什麼？因為最近發生一件事情，也就是說有一架韓國的特種部隊飛行隊的一架那個黑鷹直升機啊，它竟然越過了獨島。韓國叫獨島，日本叫主島。這個島始終都有爭議，為什麼？因為這個島實際上是韓國在控制，但日本一直說那是我的，韓國說那不是你的，那是我的。所以這個島其實距離兩國都分別是160公里左右這樣子，然後就說距離兩國都是差不多的距離。但是呢，因為韓國先派了什麼？先派警衛隊上去。先派警衛隊上去之後，只有34個人，那個島上到現在只有34個人而已。可是為了這個事情，你們韓國的這個直升機怎麼可以飛過獨島呢？然後飛過了，還要求跟日本說，在附近的島嶼要求加油。他說這個簡直是欺人太甚了。所以為了這個事情，老實講一句，也引起了外交風波。所以光這兩件事情，韓國竟然你說有一點哈，也是有點可笑，就是說。韓國說，本來今年的這個月，就11月13號到15號，韓國的軍樂隊要去參加日本海軍節的軍樂表演。他說啊，那我們也不去了，連軍樂表演都不去了。這個只是一種交流。那影響所及，最新的就是日韓兩國的海上聯合搜救訓練。其實這個聯合搜救訓練在美國主導的 RIMPAC， 也就是環太平洋演習，是一個非常重要的訓練，各國參加的都必須要經過海上聯合搜救訓練。你知道為什麼嗎？就萬一有潛艇沉了，或是船海軍艦艇沉了的話，那你要怎麼在最快的時間把人給救上來？各國都要參加，澳洲啊、紐西蘭啊、日本啊然後還有這個印尼啊等等這些國家都必須要參加這個訓練。日本跟韓國已經進行過10次了。20多年來進行過10次，但是最近卻停了。你就曉得說，其實韓國跟日本之間的關係是不是因為中國的事情而造成的這種影響？不一定。可是俄羅斯就很明顯了。俄羅斯最近公告30個名單上面有的，不管是日本的大臣學者，還有富士電視、讀賣新聞、朝日新聞、每日新聞的記者，不得入境。為什麼？那就是報復你日本在北方四島的爭議上面一直都沒有對俄羅斯友善。我覺得俄羅斯在這方面還又宣布了要在北方四島進行軍演，這我覺得日本在外交上面這段時間真的感覺到很孤獨啊。好，謝謝幹哥，那我們休息一下，馬上回來。地緣政治、美中之爭、戰略價值、強權崛起。小國生存，現在與未來洞悉事件走向，掌握世界脈動，全球觀點盡在環球大戰線。好，針對於中日之間的這一起爭議持續的延燒。剛剛我們特別聊到了大陸的殺招，除了在經濟跟外交方面上面的殺招之外，現在這邊呢，我們要來特別關注大陸在軍事上面的另外一個殺招。今天來看到北京尤其是習近平拋出的琉球未定論，正面挑戰於來自於日本的主權，並且另外一方面在海陸空三軍壓境在沖繩，民意也在做反制了。日本
被逼到最危險的深淵嗎？今天會一起做關心3個火線話題。今天請來賓來幫我們做解答。首先，習近平祭出的這個琉球未定論哦，挑戰了沖繩主權，日本會不會被打到最痛的要害呢？另外一方面，大陸包括海陸空，現在3軍也壓境，無人機越界，海警闖釣魚台，沖繩真的站在中國大陸火力的半徑之內嗎？來自於軍事上面的威脅。最後是沖繩的民意其實是不願意打這場仗的，不想為美軍打仗，所以呢，民意反撲日本，2戰的恐懼也再次的被喚醒了。北京能否利用沖繩反戰的輿論來反制日本呢？今天就這些議題，我們會一起的來做解讀。我們趕快來看到這個是最新消息哦，來自於大陸官方的中國日報旗下的一個工作室發布的一個最新的一個重磅影片。這邊特別提到，琉球王國呢曾經跟中國大陸維持500年的宗藩關係，1879年的時候才被日本併吞，並且改名為沖繩縣。那麼這個影片也直接引用了包括了開羅宣言，還有這個波茨坦公告，指出呢日本的領土其實只限於這個4大島，而剛剛特別提到的這個琉球，其實在當時都沒有完全的被定論，明確劃分為日本的領土。在另外一方面，這個就已經完全是證實了習近平所提出來的琉球未定論，他所拋出來的這個議題。而大陸其實在沖繩也已經長期透過軟性的方式布局了許久的時間。2023年，當時我們來看一下，李強曾經呢接見沖繩的知識。那麼日經新聞也揭露哦，在這一段這麼長的一個時間裡，包括了200個境外的賬號不斷的煽動沖繩獨立的一個內容。所以節目一開始，我們來看到大陸國家主席習近平祭出的外交殺招，琉球未定論會被殺得日本措手不及呢？尤其這個地方特別重要，因為它是美軍這個駐日美軍基地的重心，也是日本介入台海必經之地哦。習近平這一招能夠打中要害嗎？大使怎麼看？這個是當然可以打到日本要害了，因為日本事實上的話，你說1879年被日本併吞是被日本非法併吞。因為在1879年的時候，包括美國、包括日本、包括當時的中國大陸都承認琉球是一個獨立王國的。那所以日本的併吞是，而且當時的是琉球人所反對的，不是自願跟他合併的，不像他當時這個跟韓國哈，他是日韓同主論以後他是合併的，韓國並沒有太大的反抗。這個琉球是強力反抗的，而且派了使臣到中國去跟李鴻章跟清朝求助。那中國大陸當時也反對，可是因為1895年後發生甲午戰爭哈，中國大陸連台灣都丟了，所以啊，那就琉球的問題就一直擺着。可是二次大戰的時候，在結束在開羅宣言的時候，照我看的歷史，當時這個羅斯福跟蔣介石總統就講說，他說。這個我們都知道，琉球不是日本的，你們中國有沒有意思收回去啊？對不對？那當時蔣介石沒有做反應啊，後來他怪那個時候王寵惠沒有把它講清楚，因為張寵惠是現場的翻譯啊。那這件事情就有點不了了之。可是後來的波茨坦宣言，基本上琉球是要當做它不是就沒有就說就不是日本的，所以美軍才完全佔領以後。當時的處置是要交給聯合國，然後聯合國然後用托管的方式，最後交由琉球人民用自決的方式決定自己的出路。那日本就很緊張，那琉球人如果給他自決的話，一定是尋求復國的，因為他們有500年的尚氏王朝，尚氏王朝是一個非常好的地方。那個琉球叫萬國津梁，它是這個在南海上重要，這個東海上重要的這個貿易據點。另外一個。他這個國家治理好，這個當時明朝皇帝頒了一個匾，叫他守禮之國。這個國家民風淳樸，然後老百姓生活得非常好。你要說它是群島還很小的話，它有多少？它有4600平方公里啊，將近5000平方公里啊，那是台灣的大概6分之一、1/7啊。人口有155萬啊，不是小地方啊。所以它過去是一個很繁華的一個獨立的王國，世外桃源，被日本併吞了。那日本併吞以後，對琉球人是把它當作什麼？當作2等公民。琉球人在日本的社會歷來都受到很大的歧視啊，他們叫這個琉球人。然後呢，2次大戰的時候，美軍打日本打的時候，那個時候他們是跳島戰術，所以我們台灣人是很幸運的。
那時候美軍選了半天，說打琉球不要打台灣，如果打台灣的話，台灣是死傷慘重啊。結果美國直接從菲律賓拿下菲律賓以後，跳島就跳過台灣，就直接打琉球。那琉球這個戰役裡面，琉球的老百姓不但被美軍死於美軍的槍火，也死於日本軍閥。日本軍閥怕他們怎麼樣投降，然後呢叫他們跳崖，然後呢你不從的就把你就處決。日本那個琉球人死了幾乎1/3到1/4的人口，所以琉球對於這個日本人是極度有他的戒心的。而琉球的語言文化都跟日本不一樣的。你要去琉球去看的話，琉球最多的是什麼？跟我們金門一樣，風師爺、松師爺。所以琉球事實上，它過去跟我們福建的關係最深。那琉球人都到福州有個琉球館去求學經商，都經過福州的。那個時候明朝的時候，要幫助琉球的這個發展，有閩人36姓，就是我們福建人36個姓的人遷居到琉球，幫助他的文化提升，各種各行各業的去。所以琉球人很多人都說我是中國人啊。那被日本人是很奇怪的事，而且他是被日本強占的。所以今天這個中國大陸講琉球問題，只是回歸一個國際法上的一個當時的一個合法的一個聲明而已。那琉球到現在有很強的復國運動，所以呢，對日本人來講，他一直壓制，他一直強迫同化，他一直移民。可是琉球人他知道他自己不是日本人，他有自己的文明、自己的這個傳統歷史啊。所以如果有大國願意聲援的話，我想日本這個琉球人會很增強他們爭取自己的權益。他們現在就跟他們這些人就講說，他們的第2次大戰的時候，那個命運要被重演了。日本人又要犧牲他們了，要把琉球當作戰場啊，先犧牲琉球人的命啊，來保住日本人的命。所以呢，這個看法在現在琉球很普遍。是，所以其實我覺得中國大陸提琉球也是在幫琉球人解除一個未來可能的一個整個很悲慘的命運。是，好，刚刚大使帮我们特別看到當時回顧當時的歷史，那琉球人有沒有可能借由這個2戰當時的一個傷痛順便就是因為對於日本跟美國的不信任，中國大陸有沒有可能在這個時候順應沖繩的民意來用這個方法牽制住日本？等一下我們請上這個會持續的幫我們做分析。那另外一方面，我們也要來看到在剛剛習近平提到的這個琉球未定論的時候，是不是也用武力的方式要觸及到，讓他知道說，中國大陸是有辦法可以觸及到沖繩的呢？尤其現在包括了海軍、空軍、海警大陸是3路一起動起來，日本恐怕都是擋不住。剛剛提到了3路，我們先來看到第一個海軍方面怎麼做。這是來自於大陸的海事局發布的航行警告，11月18號到25號會每天實施的是實彈的射擊，那麼地點就在江蘇的這個連雲港的一個外海。距離日本最近的離島大概是870公里，距離九州900公里。告訴日本說，我們的導彈是打得到你們的。另外一方面，第二個則是從空軍方面，大陸的無人機直接大剌剌就穿越到了與那國島跟台灣之間的空域，日本只好被動式的派戰機來做升空，但也不能多做什麼。最後是海警，11月16號4艘海警船，他們呢都是有搭着這個艦炮的，輪番闖入了釣魚台的領海，日本抗議之下，大陸也是完全無視的。這個是用這樣子的方面來向日本展示說，大陸有足夠的武力來支持琉球獨立嗎？也有哪一些是最致命性的，會對沖繩帶來最大威脅的武器？幹哥怎麼看？中國海事局本來是發布這個在黃海的那個軍演實彈射擊啦，是17號到19號，結果到今天打到一半，他說不過癮。我們決定從18號延到25號繼續打，為什麼？我就打給高市早苗看的嘛。老實講一句，我繼續在這邊軍演，距離你們不到1000公里，你們的 P1 偵察機一定會看得到，而且拼命收集數據，沒關係，就讓你們收集。它的 P1 海上巡邏機是當今世界上最先進的海上巡邏機，所以說我就讓你收集嘛，對不對？看看你覺得我們在這件事情上面的態度是什麼？好，這是軍方實彈射擊，因為是實彈所以海事局為什麼要發布
就所有的船只都要回避啊，不然的話，你要是不小心被我們的軍演給打中的話，那就很麻煩了。這也同時警告的外國船只，所以日本距離這麼近，當然是直接警告嘛。那中國的無人機無偵7跟無偵10這些飛機都很像美國的全球鷹長程無人機。長程無人機它可以在天上滯空超過30個小時，它竟然飛越了與那國島跟台灣之間的領空，距離與那國島很近，與那國島的雷達已經抓到它了。那抓到它代表說什麼？代表我今天不是用歼16來對你示威，我是用無人機，下一步我就會用歼16。下一步要是我飛越與那國島附近上空的話，那就是直接警告，而不是挑衅了。那所以就是我今天派無人機去，你看到無人機你會覺得威脅很大，那下次威脅更大。所以另外第三方面還有就是大家不太會注意到的，中國海警派了4艘具有艦炮的海警船其實那根本就是軍艦吶，好不好？那就是以前退下來的056，把它改裝成那個海上巡邏艦它是帶着艦炮的。通常來講，一般的海上自衛隊是不會帶艦炮的，除非你就是說有重大的事故才會帶着艦炮。那中國現在帶着艦炮，然後我要坦白講一句，中國在去年已經要登全世界第1大的海上自衛隊了，就不是海軍海上自衛隊10年前日本最大的7000噸的福島號出來的時候，大家都軍事迷都跪下來羨慕。現在中國的最大的海事船兆頭級12000噸，日本早就被比下去了。所以在這三管齊下之下，你就會發現說，其實日本人他受到的壓力有多大。不過我們現在還是要講回來，沖繩地位未定論，當然未定啊。為什麼？因為沖繩在1945年沖繩戰役叫做阿號作戰。阿號作戰的時候，那個就是他就逼所有的人民，你們就美軍攻上來的時候，你們只有一條路，從懸崖上跳下去。剛剛大使講的，從跳下去，不然，男人會被槍斃，女人會被性侵你們要選哪一條路？結果刺刀不是對着美軍，而是對着自己人。他們真的從懸崖上跳下去了，死了多少人？死了大概30萬，相當於當時琉球人口的1/3多一些。所以你就曉得說，琉球人根本是痛恨日本人的嘛。他今天如果他有機會的話，他一定要尋求獨立。中國講的地位未定論是沒有錯啊。不過我講一句實在話啦，就像你說台灣有事，你們也有事，你們日本也有事。那如果說我今天講你的琉球的話，你有什麼感覺？你有什麼看法？對不對？這是人同此心，心同此理。我覺得日本高市早苗，你應該自己要想一個辦法下台階，不然的話這件事情不能善了。對，確實所以現在琉球的內部充滿了氛圍，就是他們琉球人其實也不想要成為不管是日本或者是美國的炮灰所以沖繩的民間團體最新發聲，他們說台海有事，那麼沖繩必定遭捲入。他們也痛批美國只會把沖繩當作前線，不會真的保護沖繩的人民。那同時間呢，大陸的官方的解放軍報也特別在這個時間發文，他說只要日本介入台海，日本全國你都會有戰爭的風險。中國大陸能夠靠着這個沖繩的民意的一個支持來牽制日本政府嗎？尚志哥怎麼看？我們首先講沖繩，其實在每年的11月初的時候，可是中國味非常非常濃的，因為他們固定在沖繩的時候會有這個首里城復興祭，那這就是一個祭典。那麼遊街的一個祭典是什麼呢？就是模仿在當時時候沖繩王國的國王王妃受中國冊封的時候，當時遊街，所以這個是在整個在沖繩島每年的11月初的時候，連續好幾天跟我們在京都看到那個時代祭平安時期的部分是完全不一樣的，就中國味十足。所以這種文化的根源的牽扯性我們不只是現在在論斤計價這些，包括美軍軍事的這些現實性。那但是我們必須得說，今年2025年1月的時候呢，沖繩選出的新的知事叫做花城大輔。他當然是自民黨跟公民黨
核推的打敗原有的我們現在看到這個裕城丹尼。要知道真的前幾年沖繩的前知裕城丹尼真是紅遍中日台，什麼意思呢？2024年的時候，當時这個賴清德剛選上的時候，總統剛選上，他邀請全日本所有的知識來，唯獨不邀請沖繩這個知識，因為這裕城丹尼愛中國、愛福建到難以想象的地步，沒事就跑去福建。所以為什麼說李強接見？要知道，通常來講，沖繩知識作為日本的一個縣作為一個區域的部分的知識，你見不到像李強這樣等級的人。就是裕城丹尼他擁抱福建而且一直視為說，剛剛我們講文化的這個根源性、歷史的根源性，所以可以說這幾年當中，沖繩整個對於中國的連結是裕城丹尼這位前知識一手推動的，而且非常非常強烈。福建那邊我去福州的時候，就好多跟裕城丹尼有關的，跟沖繩新建了很多新的這種合作的項目啊。當然，我們現在其實看到，其實對於整個在琉球來說，當然最大的反對就是美軍基地了。我覺得美軍這件事情有一個數字是，從美軍基地建完到現在，在美軍在沖繩犯的刑事案是數千件，將近7000多件。這裡頭包括強姦案啊，各式各樣的搶劫，而這些的案件當中，95%以上基本上都是美國他們自己處理，並沒有在日本或沖繩當地的法令來處理。所以為什麼大家不能特別很難想象說沖繩為什麼這麼恨？其中也包括他們自己的年輕女孩子等等受到欺負，各位幾千件數千件。所以我們來講現實性，不要說噪音啊、安全這些事情，現實性跟歷史性拉扯，到目前為止在沖繩依然是非常嚴重。我們看到短視頻，很多年輕的沖繩姑娘都說我不是日本人，我是沖繩人非常非常多，網絡上我們都可以看得到。所以這樣子深刻情懷可不是老一輩年輕一輩也都是。所以這種拉扯，我認為對於沖繩自己本身還是有個長期的這個晃動跟不安定的影響。好，謝謝尚志哥。那我們休息一下，馬上回來。地緣政治、內中之爭、戰略價值、強權崛起、小國生存，現在與未來洞悉事件走向，掌握世界脈動。全球觀點盡在環球大戰線。接下來我們特別來關心到的是中美之間在這個中東的霸權展開了新的一個戰線。我們今天特別來關心的是，川普說要賣這個 F-35給沙國，但是呢，此刻五角大廈也特別叫他喊停他說中國，你如果賣過去，中國可能就會偷了我們的技術。北京另外一方面則是同時扶植沙國跟伊朗在軍事上面的發展，中美霸權在這個區域誰更勝一籌？今天都會一起的來做關心。我們趕快來看到，這是來自於最新消息，這是川普自己證實的，確實他現在有在考慮了全球最強的逆蹤戰機 F-35，他說他想要賣給沙烏地阿拉伯，而且川普還說了，他們想要買很多架。那麼現在初估呢，美國可能出售給沙烏地阿拉伯 F-35達到48架，價值更是達到了數十億美元。目前沙國本來就是美國最大的武器買家，如果現在大家做預估，沙國又能夠拿下 F-35的話，恐怕改寫整個中東在空戰的一個情勢。而目前 F-35其實只有在中東地區，美國只給了以色列而已那五角大廈也做了一個示警，他們認為說沙國現在跟中國大陸的關係其實蠻好的。如果說你的 F-35真的賣給他的話，中國就可能得到美軍的核心技術，也就是他們的 F-35技術會不會被大陸給竊奪走呢？美國要緊張的事情還有中國大陸近期在中東地區的軍武上面的滲透，包括了跟沙國建立了這個導彈生產線，並且大陸願意轉移更遠程的這個導彈上面技術支持沙國，並且也提供沙國在雷射防空系統天盾的一個武器系統CNN 做爆料，不只是在布局沙國，大陸更是秘密的按住伊朗來做全面它的飛彈的重建，並且提升它的技術。美國的議員這時候也突然間嗆聲，他說大陸共產黨從歐洲他們勢力不斷擴展到中東地區，持續助長威權擴張到另外一個重要領域的國家了。好，所以節目一開始我們來看到川普，他一方面想要拉攏沙國，透過 F-35賣給沙國來拉攏，並且一起聯手牽制不管是伊朗或者是中國，但是又怕 F-35的技術被中國竊走。川普到底要怎麼解決這個兩難的問題？大使怎麼看？
我看川普是沒有辦法賣的，因為這個最主要，我認為反對的原因是以色列，是猶太力量。因為這個其實沙特是你要買什麼武器他都賣，他跟美國一向是有買武器，有那個天花板，透明天花板，就是不賣。當年我們這個沙特跟我們關係很好，跟我們斷交，那其中有一個原因就是說，中國大陸那時候說，我來提供你這個東風導彈系統，然後我把技術轉移給你，因為什麼？因為沙特跟美國買，美國就不賣。美國對於沙特這個你這麼有錢的國家他是不賣給你的。大家都知道那時候不賣原因就是因為以色列，因為美國要讓以色列周邊所有國家沒有攻擊以色列的能力，要在軍事上以色列的軍事力量是優於周邊所有國家的。你不要說沙特拿不到，這個土耳其拿不到 F-35。土耳其還是北約國家，那土耳其拿不到，土耳其內部就有人說為什麼？因為我們是回教國家，所以美國的武器，第一個，你這個在中東地區的話，你這個武器絕對不能把先進武器，或者我給你武器超越或等同於我給以色列的武器，這是一個禁忌，不會給你的。第二個，美國武裝這些回教國家都有上限的。這個有他的考量的，所以呢，我覺得就是說，他們講說，是因為中國大陸要拿到 F-35的核心技術才不賣，我認為是借口。而且呢，中國大陸殲35、殲20比你的性能還好，有什麼好偷的？我倒不覺得有什麼好偷的。對你美國的空間站，他的人上去機件故障9個月以後才下來，對不對？少女變成這個少婦了，對不對？那中國大陸人家9天就解決了，對不對？天宮站他的那個這個火箭，對，他那個接收，因為他的那個座艙被這個太空的流星雨還是什麼打壞了，有一點點瑕疵，花了9天就解決了。所以現在殲35、殲20都是中國芯。中國芯的意思就是說，他連發動機都自己做的。那所以就變成就是說，我也不覺得中國大陸有什麼一定要你殲35，你的塗料了不起嗎？那你為什麼要 F-35？對，所以我認為這個是一個不賣給沙烏地阿拉伯最大理由還是以色列。好，所以以色列一直都是美國的軟肋，這樣看起來，這個美國的武器要出口到中東還是有它的上限。那大陸會不會趁這個時候趁虛而入，用更大膽的軍武合作，像是跟沙國跟伊朗合作，來穩下在中東地區的霸權？幹哥又怎麼看？這個議題是假議題也就是川普要賣48架 F-35給沙烏地阿拉伯，這完全是假議題。為什麼？因為不會成功。再來，川普這一屆做完了，還有沒有下一屆不知道。但是在這一屆做完之前，沙烏地阿拉伯排隊都排不到。也許他可以在台灣之前排隊等到 F-35，最快的時間大約到2032年才拿得到。所以這是假議題，不要再糾結了。但是對於中國來講的話，這件事情是很嚴肅看待的。你知道為什麼嗎？因為其實美國在這個剛剛大使講的回教國家是拿不到的，對，你就是拿不到。為什麼？第一個，美國對於回教國家的飛行員一點信心都沒有。土耳其也是。沙烏地阿拉伯也是。任何回教國家，包括最會用武器的飞機飛得最好的叫埃及，埃及都拿不到。所以當然了，這裡面回教世界最有錢的老大當然是沙烏地阿拉伯了。沙烏地阿拉伯我說過嘛，買了1000輛 M1 坦克1000輛嚇死了。這就是說等於它是整個北約加起來的 M1，它都比人家多。但是回教士兵操作坦克跟飛機的結果都很讓美國軍事專家頭痛，很不滿意。為什麼？因為他們沒有進步的思維跟文化去操作這些東西。再來，最重要的是什麼？是以色列的反对。其實第一個扣關想要買 F-35的叫阿聯酋這國家，也是有錢的要命。結果美國說一句什麼，你知道嗎？阿聯酋5年前要買 F-35，他說
可以，我們可以考慮賣給你，不過我們要加裝特別開關。後門。什麼叫特別開關？特別開關就是說，萬一你們跟以色列有衝突的時候，我就要把這個開關給關掉了，讓你們的飛機不能起飛。我們聽起來跟天方夜譚一樣，但事實上美國是有技術遠端遙控的。那阿聯酋就說我聽不懂你在講什麼，東西賣給我們了，就像美國賣那個 AIM-120啊，先進中程空對空飛彈，說放在琉球不給我們啊，等到我們真的台灣有事才要交給我們，那像話嗎？所以阿聯酋就拒絕了，說你不賣就算了，不要用這種莫名其妙的借口。所以美國其實很防啊，很防的說這東西要是萬一被中國給技術竊取的話，會怎麼辦？不過美國人的擔心你們是對的，因為你們任何先進科技根本逃不過，完全逃不過中國人的眼睛啊。當然這是一種學習，你要說模仿也可以，可是我跟你講，只要沙烏地阿拉伯拿到或者阿聯酋拿到的話，F-35的秘密會完全公諸於世啊，就是說中國它一定也會跟沙國分享。所以在這種情況底下，老實講一句，你要把 F-35賣給沙烏地阿拉伯，是具有極大的風險的。那沙烏地阿拉伯恐怕它在這個態勢感知能力的培訓跟提升的話，美國還要派專人去教他。所以像日本沒有這種問題，澳大利亞沒有這種問題，為什麼？因為它本來它的軍事資源跟建構就已經有那樣的水準，不需要特別派教官去教。我賣給台灣，我們還是要去學。像沙烏地阿拉伯，他要從頭學起，這件事情根本不會成功的，所以不要太傷腦筋。對，或許這個沙國也料到美國根本就不可能會賣 F-35給他們，尤其是也有了這個剛剛幫我們聽到5年前阿聯酋的一個先例哦，所以呢，沙國現在其實在外交上面透過一些比較靈活的方法也來做制衡。那沙國的靈活外交就是跟中國大陸的好友巴基斯坦在近期展開了一個密切合作，雙方最新簽下了這個共同防禦條約，等於說有一方受到攻擊，就等於攻擊的兩國，所以兩個國家其實是共享軍事情報，甚至是核能力上面的合作的。一邊在中東，我們現在看到兩個勢力，一個有美國加上以色列，那另外一方面最新的這個中國加沙國加巴基斯坦的新三角，能不能在這邊如何做一個競爭？那以色列的 F-35的這個空中的優勢還能夠守住多久？像這個又怎麼看？最近在中東的這個各方面戰爭或者是備戰的情勢呢，背後的武器供應來自美國跟中國這兩大陣營越來越鮮明了。我們首先看美國跟以色列的部分，以色列最近才用30億美金買到了25架 F-35啊，所以很便宜啊。但台灣好貴哦，但就怎麼那麼便宜？果然人家媽幾還是不太一樣啊。當然，其實因為主要在以色列稱 F-35叫做全能者。認為它可以主導所有當中空中優勢的戰爭。要知道，在加薩地區，現在以色列在轟炸加薩地區超過3600個目標點，打了飛彈已經超過6000多發哈，單是這個飛彈，所以這個武力當中要不斷的擴充。要知道，其實在整個空軍來講，其實以色列長期都是 F-161的風暴戰機，是它到現在為止的主力，所以現在一直在繼續擴充到 F-35，它希望還是要拿到更多的優勢。而這其中很大的原因確實沒有錯，其實就是剛才講，另外一邊包括中國跟沙特跟巴基斯坦。我們知道巴基斯坦除了在印巴的這個戰爭當中打了非常厲害之外，其實大家都公認國際上就是前陣子巴基斯坦打阿富汗。非常非常厲害，而且這個裡當中也包括陸軍的部分的動員、體系化作戰，可以說連夜之間的快速抵達。這整個戰術基本上就是中國大陸可以說教他們的體系化作戰的，包括地面的戰術。所以陸海空除了海之外，我們也看到了在整個中東地區，巴基斯坦展現了中國背後的軍力跟作戰方式。那我們都知道，其實沙特這樣，沙特長期以來其實買美軍的武器為主，他們買最貴、最多、最新的 F-35，當然有的是錢，因為沙特的做法不是為了打仗，是為了威嚇。錢轉成武器，最厲害的武器，最厲害的飛彈，而且可以買蘇聯的、買中國都可以買，他的土地上都有，他就是要做威嚇。可是現在看起來，這個美國對於 F-35當中控制，說法是怕它流到技術流到中國，當然中國需要嗎？剛剛大使已經解釋很清楚了。可是我們必須要得說，這種作戰的部分方式，我認為也確實吸引沙特。
我覺得最近在包括珠海航空展2025年，包括長春航空展當中，你看到的都是沙特都专程派團队去東看西看。當然，美國不太願意，也不太可能會阻止他們買中国的部分的武器，但至少這個體系化作戰或透過巴基斯坦，現在他們就是付錢給巴基斯坦，用中國的武器一起保護沙特的這個緊密的聯盟，看起來是突破的方式。好，謝謝尚志哥。那我們休息一下，馬上回来。地缘政治、美中之爭、戰略價值、強權崛起、小國生存，現在與未來洞悉事件走向，掌握世界脈動，全球觀點盡在環球大戰線。今天特別關注在烏俄戰爭哦，因為烏軍的前線非常的努力在拼命打仗，但是後方卻有奢華的貪腐醜聞爆發出來。澤倫斯基的親信竟然收了是1億美元的回扣。今天要來關心到的是他的心腹坐擁金馬桶，現在也說潛逃到以色列去了，怎麼回事？今天一起來做關心。我們先來看到烏克蘭的前線現在的最新進度哦，俄軍已經持續的向他們的南線扎波羅熱推進了，並且拿下了2個重要的要點，逼近了扎波羅热的前線城鎮，並且剩下這個奧里西夫只剩下9公里的一個距離了。烏軍現在可以說是前線告急，而且主力不斷的撤退。就在此刻，沒有想到能源設施也大受影響。我們要來趕快看到的是烏克蘭的南部敖德薩也同樣是遭到俄軍的襲擊，尤其是現在冬天也要到了，看到他們的港口跟能源基礎設施都已經受損了，將近4萬戶因此停電，而距離冬天現在看起來剩下1個月，但是烏克蘭已經痛失了大約是1/3以上的天然氣。那麼烏克蘭預估將會面臨4年來最嚴峻的冬天，眼看情勢都已經這麼的危險了，基輔的權貴們就在戰爭之時，竟然是悶聲發災難財哦。我們來看到的是基輔爆出的能源部門回扣的黑幕，高達了1億美元。涉案的這一位是誰呢？大家可能比較不熟悉，但是其實他是很重要的核心人物，澤倫斯基的核心人物，這個叫做國王人馬的明迪奇，他是澤倫斯基多年來的摯友，娛樂公司的合夥人，更是當時澤倫斯基能夠當上總統大位的重要金主的造王者哦。曾經他還甚至跟澤倫斯基住在同一棟，一起慶生過，2個人是非常要好的摯友。結果調查單位發現到他有貪污之後，是立刻到他家裡去搜索，沒有想到在他家裡搜出了成堆的現金，豪宅內更是有奢華的金色馬桶。我們來看到這張照片哦，金色馬桶是用純金打造的。於是呢，調查單位就已經決定好了，有一天要來去拘捕他。沒有想到到了現場，發現他已經提前收到風聲，所以逃往以色列去了。節目一開始來關心的是，前線都在流血，後方卻在搶錢，怎麼烏克蘭的高官是在悶聲發國難財嗎？大使怎麼看？這個就給我們一個解釋的空間啊，怪不得澤倫斯基叫他不要打，他偏偏要打，哎，叫他停火，他也不停火。你提什麼方案來，他都不願意接受。連美國的川普總統出面說你沒有牌啊，你幹嘛一定要打呢？你每天死傷這麼多，你幹嘛要打呢？那現在我們找到可能答案了，就是原來打仗有這麼多錢好賺。哎，如果不打這場戰，請問一下，那個澤倫斯基的好朋友明迪奇能賺1億美金嗎？對，憑他的娛樂公司能賺1億美金嗎？他們當時是澤倫斯基只不過是一個喜劇演員啊，對，然後能賺多少錢？對，原來這個這麼好賺，1億美金，這個是天文數字啊。那不過這個從道德角度上來看的話，這些人都應該自殺以謝國人啊，對不對？那個你看前線那些被俘的烏軍，他說我已經7天沒有飯吃啊，我連水都沒有了，對，我現在連彈藥都沒有，所以我投降了。那俄羅斯每天都要抓這些戰俘啊，都放出來給你看啊，都是彈盡援絕。然後這個在俄烏戰場線抓到這些戰俘啊，烏軍戰俘真的蠻可憐的，都是老頭子啊，頭髮花白，然後呢鬍子都是花白的，那個都差不多50-60歲了，那種還在戰場上拼命，結果沒想到澤倫斯基跟他的好朋友還在那邊撈錢，
可是我覺得為什麼這時候才被發現？因為這個案子調查了1年半了，1年半了，這時候才發現。那我覺得這個中間啊，就是可能啊，有人啊覺得啊，這場戰爭該停了，或者有國家認為戰爭該停了，就是澤倫斯基啊死不願意停戰，那我就把你的這個底給你掀出來。原來你們在那邊大撈其錢。那而且最可惡的是說，怎麼可能是案發之前人會先逃呢？對，這種最高機密的事情，而且它本身是一個獨立機構。那個澤倫斯基在之前就要廢除這個獨立機構，那時候烏克蘭人民堅決反對這個獨立，這個調查貪腐的2個獨立機構不能夠被收併。那結果還是搞了1年半才能查出來。家裡面有這個金色馬桶，那麼多現金，這樣子玩法的話，會沒有人知道嗎？所以我覺得這個裡面可能還有更高的這個政治陰謀在裡面啊。那如果是要澤倫斯基走人的話，那可能這是一個很好的時機啦。那不曉得澤倫斯基還能不能繼續待下去？那他不待下去，是不是這場戰爭就可以結束？好，貪腐案爆出來的時機點哦，讓人存疑，就是說這個時機點實在太剛好，是不是因為澤倫斯基不願意停戰呢？所以把這件事情爆出來。但是澤倫斯基針對這個貪腐案，他是真的不知情嗎？幹哥又怎麼看？因為他到現在還沒有對核心人馬做出切割，也沒有跟自己清楚的說明他跟他的關係。那到底是誰通風報信，可以讓他潛逃到以色列去的？誰能通風報信？我不說他是共犯，已經對他是客氣了，好不好？明迪奇這個人呢，其實老實講一句他就是一個隱形的人物，他在幕後做一些見不得人的事情，但有人給他撐腰，就這麼簡單。你仔細看他在莫斯科的家裡被查扣了不是莫斯科那個在基輔的家裡，被查扣大筆現金，這代表什麼？代表他是衝出逃亡的。不可能，沒有人會他可能連保險櫃都會清空。對不對？可是他當時急到連家裡的錢都來不及走，可見得他沒有回家，就連夜就逃亡了，直接坐飛機到以色列。代表什麼？代表他接到了這個訊息，已經不足以使他有機會再處理他的財產。所以烏克蘭反貪局國家反貪污局這個單位叫 NABU， 這個本來就是準備被澤倫斯基給拿掉。但是因為你在戰爭期間，你這樣做的話會引起側目，那暫時它就停下來了。事實上，這個 NABU 坦白講一句，他們調查這個案子不是只有1-2年而已，10幾年前就開始在調查。那這一次終於有比較新的成果，就代表說什麼？代表說他們已經查到了誰？前能源部長哈盧申科已經調查到哈盧申科身上，離澤倫斯基就不遠了。這代表說什麼？如果都已經查到前能源部長，因為哈盧申科跟以前澤倫斯基就是麻吉啊，對不對？那明迪奇是誰呢？明迪奇就是一個95街區這個公司是一個娛樂公司，烏克蘭最大的娛樂公司，等於是經紀人公司啦。那澤倫斯基當年就是在他的旗下出道的，作為喜劇演員，所以跟明迪奇是2個人是非常就是交情是非常好的，也培養出很多烏克蘭的那種演藝人員。所以他後來就搖身一變，變成他等於是代表政府，可以跟很多公司拿回扣跟很多公司談判的。一個娛樂公司的負責人，他的角色怎麼會轉變那麼多？那你澤倫斯基就要來接受詢問嘛，是不是這樣？哈盧申科至少回饋了1億美金給誰呢？給明迪奇，因為能源的游說。那坦白講，那錢到哪裡去了呢？是明迪奇放在自己口袋裡嗎？這不可能，你用常識判斷也知道。所以我相信澤倫斯基他現在已經面臨了什麼？面臨了內外的壓力，雙重壓力要他可能在這個戰事之中做一個決定。還有，他如果說他真的貪腐被人家確認的話只剩下美國老大哥可以幫他了，就看川普接下來的態度是怎麼樣。我看很艱難的，如果戰事再不結束的話，恐怕也保不了澤倫斯基了。
好，那另外一方面，這個貪腐案是否也涉及到美國在這個當中呢？因為就在這個國家整個烏克蘭在調查貪腐案的同時，另外一間恐怕也有涉案的是一間來自於烏克蘭的軍工企業。現在說他們邀請了美國前國務卿龐佩奧來擔任顧問，意思是說有美國人來當靠山嗎？那此刻澤倫斯基正在做的事情就是全面的改革，他要整頓國企，但是烏克蘭人還會相信他嗎？像這個又怎麼看？其實對於澤倫斯基，不管他是不是本人，包括他的家族，比如說他的太太，那是不是有涉及到貪腐這件事情？首先，我們想說，如果有的話，美國 CIA 總手上沒有黑料。在川普跟澤倫斯基吵得最兇的時候，你就覺得基本上好像川普基本上都要指出到他諷刺了好幾次，就是美國出了那麼多錢啊什麼之類的這種暗示性，就在那個邊際上。我其實這個邊際當中是這樣子，沒有說破啦。比如說，就像北溪2號被破壞這件事情，其實包括德國啊，包括挪威、瑞典，其實都有在追查。特別是瑞典跟挪威已經追查結束了，但是不公布結果。這裡頭是不是烏克蘭犯案的不公布？所以前陣子，包括在聯合國的中國的駐聯合國大使耿爽，他特別還提出了說，北溪2號的部分怎麼不公布啊？到底是怎麼回事哦？所以這個裡頭其實就是說，還是有些關鍵的東西被暗砍。為什麼這樣講？我們知道，其實俄烏戰爭打一路下來，我們印象中當中有具體的徹查掉一些至少3波以上。而且當中傳的曾經最多的就是澤倫斯基的老婆歐倫娜，當時2023年傳說她去聯合國演說的時候買了卡地爾的100萬的不是手錶還有收據，當然最後是說很可能就是你知道就是捏造的，因為那個時間點有傳說她在黑海買了豪宅，還說她說買了豪車，各種的澤倫斯基的太太。亂花錢這個部分東西，其實這個東西後來其實你會發現是整個歐美的部分媒體整個噤聲哈，不讓這個東西繼續再被追蹤擴大。所以我們想說，這裡頭到底錢花在哪裡？這次我們看到的部分，因為以歐盟國家來說吧，不管是美國直接給武器，除此之外也給錢內，因為要知道有些換火箭彈那些，其實就是烏克蘭他們自己的飛彈制造公司，他們自己做，給錢你們自己做武器，所以這裡頭才會有這種上下其手拿回扣的概念。所以最近我们都知道龐培歐被請去當一個這個就是烏克蘭的飛彈製造商的部分的這個顧問，其實你就知道這個東西其實就是很微妙的哈。與其自己貪，當然找一些人來做維繫保護哈，可能也是它的主要的部分的作用。我覺得現在部分貪腐這件事，在自古以來近現代來講戰爭，所有的包括越戰，任何大大小小戰爭，無一戰爭沒有不貪腐的。都有貪腐，只是它的嚴重程度，以及最後通常來講，比如說在戰爭失敗中，領導人捲款潛逃，你才赫然發現，哇，天哪，原來他污了那麼多錢。可是這裡頭你會看到最大的保護傘是誰？因為絕大多數都逃到美國，所以美國往往其實在所有這些近代戰爭當中，你最後發現他就是貪腐的總統，貪腐的總統家族。但是逃亡到美國，為什麼美國不追呢？因為這些錢全部都帶到美國了嘛。某方面來講，就變成美國的外匯存底了，不是嗎？